前段时间，美国德州达拉斯的行政机场举行了一场航空展，在第二次世界大战期间服役的一架波音 B-17空中堡垒轰炸机和一架贝尔 P-63眼镜王蛇战斗机相撞并坠毁。这起事故造成了6人丧生。其实像这样的悲剧从历史就开始上演了，应该说从人类造出飞机的那一刻起，直至今日。34年前，一场名为一箭穿心的特技航空表演震惊了全世界，并不是因为飞机有多么的好，特技有多么的好看，而是其中的3架飞机在空中意外相撞并坠毁，瞬间形成了巨大的火球砸向无辜的观众，将近70人当场死亡，地上到处都是尸体残骸，有些遇难者直接被斩首，而大多数幸存者也患上了创伤后应激障碍。没想到期待已久的一箭穿心被搞砸，变成了人间地狱，而这一切的起因只是人为失误。拉姆斯泰因空军基地位于德国西南部，由美军驻扎，而此次的航展活动也是由他们举办的。为此，美国军方邀请了许多来自不同国家的特技飞行员，除了展示技能之外，还有一些大胆的特技，就比如最紧密的列队飞行，以及在不到100米的高度进行盘旋和扭转。1988年8月28日，这是一个阳光明媚的星期天，拉姆斯泰因空军基地迎来了举办航展的日子，现场聚集了将近35万名观众。而此次飞行日最大的亮点莫过于来自意大利的3色舰特技飞行队，他们坐拥10架喷气式战斗机，从1961年就活跃于各大航展，是所有北约国家中最大的飞行中队之一。而3色舰最为人所知的就是一箭穿心的特技表演，所以被安排在了压轴。下午3点40分，航展临近尾声，当时现场观众至少还有30万人，大家都在期待压轴节目的登场，气氛依然是相当的热烈。而一箭穿心的表演马上就要开始了，这是一种高度复杂的编队飞行，由10架 Airmachi MB339 喷气式飞机共同完成，为此他们的编号为 Pony 1到10。这些飞机先是一同朝着观众的方向飞去，然后分开，划分成为3个小组，5架飞机飞往左侧，4架飞机飞往右侧。由此相反的曲线会在空中留下白烟，恰好形成爱心的形状。另外还有单独的一架飞机 Pony 10，会遵循不同的飞行轨迹，最后会一下子穿过爱心中间冲向观众，这场表演才算结束。说着容易，可实际上这种表演非常的危险。10架飞机从3个方向相互飞行，要在1秒内的差值精准通过同一位置。这样弯曲的飞行不仅要达到最高的精度，速度也要控制得十分精确。最重要的是，无论事先制定了多么天衣无缝的计划，当意外发生时，人们总是无力回天。下午3点44分，表演逐渐进入高潮，但 Pony 10的飞行员伊沃努塔雷利出现了致命的判断失误。可能是旋翼太紧了，飞行速度又过高。总之，当 Pony 10穿过另外2个小组时，提前了2到4秒钟，而且还比预计位置低了几十米。与此同时，伊沃已经意识到问题的严重性了，但碍于还在表演中，所以他尝试通过提取腹侧空气制动器来减缓俯冲速度，在撞击前又纠正动作来提升飞机，但 Pony 10还是不可避免地撞了上去。事情还没完，飞机的右翼直接横扫了 Pony 2的驾驶舱，里面的飞行员也不幸遇难。紧接着 Pony 2又撞上了 Pony 1，切断了他的尾部。Pony 1瞬间失去了控制，飞机的碎片又砸向了设法离开的 Pony 3和 Pony 5，场面陷入一度混乱。然而这还不是最可怕的，失控的 Pony 1坠入了跑道旁的公路车道。虽然弹射座椅已经启动，但里面的飞行员还是受到了重创，几天后在医院里去世。Pony 2则在跑道上坠毁并爆炸。最严重的是 Pony 10，它虽然和另外2架飞机一样保持原来的飞行方向，但在此期间 Pony 10翻转了1.5次，随后右翼倒地，滑入了观众区，最后撞上了一辆冰淇淋车才停了下来。刚才的一切就发生了短短7秒钟。由于撞击的地点正是航展的最佳观赏位置，也自然是观众与飞机之间距离最近的地方，再加上表演高度很低，坠落的飞机碎片撞毁了用于隔离游客进入跑道的铁丝网，解体的残骸被大火笼罩，然后全部随即飞入观众席。可想而知现场有多么的惨烈。当巨大的爆炸声响起，燃烧的煤油就像是雨点一般洒落在观众身上，他们试图四处逃窜，但一切都发生的太快了，根本就来不及躲闪，不是被飞机残骸砸伤，就是严重烧伤，到处都能听到惨绝人寰的尖叫声。事发之后，救援工作困难重重。虽然空军基地的消防员迅速出动扑灭了大火，但是大量伤员的救治问题相当的棘手。地上满是面目全非的尸体和残骸，辨别死者的身份就已经让人无从下手了。
然而，这里还出现了一个插曲。起初，美国军方不允许武装救援部队进入空军基地，所以第一批开车来到基地的救援人员都被拒之门外，严重耽误了紧急救援。另外，还有一个离谱的事情，德国救援人员的输液注射针与美国空军的输液系统并不匹配。最后，美国军方坚持要把伤员全部送去医院，不分轻重缓急。可是，按照德国灾难救援的惯例来看，应该先在现场检查伤员，给伤口进行简单的清理，再送去医院，避免病情恶化。因此，双方还上演了抢伤员的名场面。美国人从德国救援人员手中抢走了那些正在等待清理伤口的烧伤病人，而德国救援人员则试图阻拦，现场非常混乱。又因人手不够，大量严重烧伤的病人躺在木板上无人照料，伤势不同的患者们全部被胡乱地塞进同一客车里，里面没有随行的医护人员，司机还不会说德语，他们一路颠簸，等找到医院已经过去好几个小时了，所以许多重伤患者根本就没能挺到那个时候，早在半路上就去世了。由于伤员没有进行分流，一部分没有生存希望的遇难者被送到了烧伤中心，反而耽误了那些有机会被挽救的重症伤员。可悲的是，但凡在事故现场进行简单的分流，都是可以避免的。据统计，在这次事故当中有70人死亡，其中包括了一名未出生的孩子，另外还有450人受伤，大多数伤员的全身都被烧伤，几近毁容。被斩首的尸体也随处可见，令人触目惊心。正因如此，许多救援人员都面临着严重的心理负担，幸存者更是出现了严重的创伤后应激障碍。我想，如果真的要计算因为这场事故而死亡的人数，恐怕要超过100人，因为还有许多幸存者最终不堪忍受精神伤害而去世，而这些人并没有被计算到遇难者群体当中。阿里斯·唐泽利是一名记者，事发时29岁的他准备报道这场盛大的航展秀。据他回忆，在采访时就听到不少市民在抱怨，都是军事装备的展示以及大量的飞机噪音。不过总体上来说，气氛还是非常活跃的，几十万人聚集在观众席，一睹战斗机的风采。但是这些噪音让阿里斯感到不安，如果闭上眼睛，完全就像是世界末日一般。然而万幸的是，阿里斯本来一直待在冰淇淋车旁边，当一箭穿心开始表演时，他手头上恰好有工作要处理，于是就走开了。没想到这还救了他一命。当他听到了一声巨响后回头，冰淇淋车已经被撞毁，笼罩在一片火海当中。几秒钟前还是熙熙攘攘的节日氛围，眼前的一切就像是被切到了战争频道。最让人难忘的是，一个浑身着火的男人正向他走去，他一脸茫然，沉浸在震惊与恐慌之中。后来没走几步路，他就摔倒在地上去世了。后来在很长一段时间里，这个火人场景成为了阿里斯的梦魇，久久不能遗忘。据了解，伊沃是一位经验丰富的喷气式飞行员，飞行时间超过4100小时。自1980年以来，他一直担任特级飞行员，表现出色，备受上级信任。他也是一个非常严谨的人，平时自己开车都不会超速。为了保持最好的身体状态，他也拒绝烟酒，生活得非常健康。但不知怎的，这次的特级飞行出现了失误。有人指出，当时的 Pony 5飞机也超过了预计高度，虽然只是几米，但这一细节是没有办法忽视的。如果高度正确 ，Pony 10可能就避免了碰撞。总之是多重因素造成了这场惨剧。自从拉姆斯泰因悲剧之后，在德国领土中直接禁止了飞行表演。多年后，风意才逐渐松动，但必须遵守安全新规，飞机与观众席必须要保持至少500米以上的距离。虽然道理大家都懂，但很多人都会被现场激动人心的氛围冲昏了头脑，忘记安全隐患，执意向危险靠拢。其实，北约国家一直受到斯塔纳格条约的约束，针对特技飞行表演也明确规定了安全距离。但是拉姆斯泰因空军基地的情况特殊，不受条例约束，美国人甚至都不需要向德国政府征求许可，就可以举办活动庆祝他们的民间节日，所以此次活动的举办方也难逃干系。另外，美国军方习惯于第一时间将伤者送往医院，而德国救援人员又坚持进行现场简单的处理，两者产生的严重分歧也拖慢了救援的脚步。如果有更好的合作，肯定能够挽救更多条生命。为了处理好善后工作，德国成立了一个专门的善后小组，为警察、消防员、救援人员、受害者及其家属进行心理疏导，共度难关。因为这场悲剧，也促使德国将输血标准与国际兼容，又推出了全新负责救援和应急协调的首席医疗官。当发生紧急情况时，会迅速得到响应。可惜人生没有如果，表面伤痕终有淡化，放下的那一天，内心的伤痛却是永久的。如果举办方能够规定观众保持600米以上的安全距离，那么一箭穿心也不至于击碎这么多条生命，不会有这么多遭受精神创伤的人，更不会成为幸存者们最痛苦的回忆。时间虽然是治愈人心的良药，但看着自己残缺的肢体、爬满伤痕的脸，我想很少有人能够彻底摆脱心理困境。拉姆斯泰因悲剧也让我们意识到，灾难后的心理疏导是多么的重要。不要让受害者长久地陷在这痛苦的回忆中，让悲剧重演。
如果视频前的你也正经历某种心理折磨，不要轻言放弃，暴风雨都会过去的，要相信一切都会好起来。那好了，本期视频到这就结束了。大家对于这起事故有什么看法，可以在评论区下方留言。如果觉得视频做的还不错的话，也别忘了点赞、收藏和投币。我是镇长，咱们下期视频再见吧。